美国总统拜登上周痛批前总统川普还有他的支持者是极端主义。川普三号在宾州帮共和党候选人造势的时候，也不甘示弱的回敬拜登是全民公敌。这是川普上个月在佛州的住宅遭到联邦调查局 FBI 搜索之后，首度公开露面。距离美国十一月其中选举大概还有两个月的时间，拜登跟川普两个人针锋相对，捉对厮杀，显示两人呐、也在为2024年的总统大选再战来做准备。We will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川普庄园遭突袭搜查后，首度公开露面。伴随着群众欢呼，他在造势大会上高喊口号，抨击司法部扭曲正义，指批拜登过分滥用法律，将导致空前的反弹。Republicans in the MAGA movement are not the ones trying to undermine our democracy. We are the ones trying to.Save our democracy. Very simple. 美国其中选举战场逼近，两党之争愈发激烈。拜登转攻为守，重炮出击，抨击共和党人忠于川普，接纳半法西斯主义，对美国民主的威胁远远大于政治分歧。MAGA forces are determined to take this country backwards, backwards to an America where there is no right to choose, no right to privacy.No right to contraception. 川普的支持者则批拜登掀起内战，使两党对立，社会撕裂。He's talking to us like he wants a war within in America. I believe that truly. You know, he's going to cause one. 但拜登随后澄清，并非所有共和党支持者都对人民和国家构成威胁。I don't consider any Trump supporter.根据 CNN 民调统计，民众对拜登执政满意度在短短一个月内回升了3%，这可能代表拜登的经济政策开始逐渐拉回民主党人对拜登的信心。拜登与川普的隔空交火势必更加强烈。记者陈立森报道。好，来看到俄罗斯东方2022的联合军演已经进行到了第四天。型号为101的05大驱南昌舰和俄军组成编队进行为期7天的东方22联合军演，在日本海进行实弹演练。南昌舰以副炮成功击毁数千公尺以外的目标。此次演习，我们在陌生海域使用副炮准确命中目标，全面检验了装备实战性能。从两国各自派出的船舰分析，中方这一次演习是以海上控制，俄罗斯则以登陆作战组成编队。两国各自大秀肌肉，中方出动南昌舰这艘能够搭载112个垂直发射装置的大驱，被外界认为已经超越美日巡洋舰，更被大陆海军称为明星舰。俄方则罕见派出奥斯卡级的克雷洛夫元帅号，不仅可以携带24枚超音速飞弹，最大射程更远达550公里，因此被视为打击美国航母的最强杀手。И военно-морских сил Народно-освободительной армии Китая выходит на качественно новый уровень, и это способствует обеспечению глобальной и региональной стабильности и безопасности.尽管中俄表明这一次军演是深化两国合作，但却引发日本不满，因为两国大秀肌肉的地点正是俄日争议领土的北方四岛。日本针对俄罗斯在自认的领土上举行军演，多次在公开场合表示强烈不满。内阁官房长官松野博一此前公开表示，已向中印传达了日方对这次军演表示抗议的立场。中俄在军事上大秀肌肉，展现双方密切交流，但军演靶区以及海域摆明限制日本。只不过日本不管是抗中围堵，或者是制裁俄罗斯，都亦步亦趋地力挺美国立场。中俄携手在日本海及北方四岛秀肌肉，丝毫不令人意外。记者综合报道。为您插播，我们收到国际间的最新消息了。这是在加拿大发生了严重的持刀攻击事件，有2名男子持刀杀死10个人，另外还刺伤15人。警方现在已经展开了追缉，如果在稍后有更进一步的讯息，随时为您插播报道。好，同样呢，也是来自于国际间的最新消息，这是在美国的维吉尼亚市的诺福克市发生了枪击事件，结果造成有2个人不幸丧命，还有5人受伤。受害者当中包含了数名的大学生，这都是我们掌握的最新状况。
还要来关心的是，虽然美国通过了11亿美元的对台军售案，但是引发美台商会质疑的是，美国这回对于台湾的军售有所保留。专家分析，很可能是因为美方在玩两面手法，一方面想要讨好大陆，但是另外一方面又要卖台湾武器，才会刻意选在周五的下班时间宣布这起军售案。鱼叉飞弹一飞冲天，精准打击目标。美国政府9月2号宣布11亿美元对台军售案，包括60枚鱼叉飞弹、100枚响尾蛇飞弹和监视雷达合约。美台商会会长却认为，现有的军售观点窄化到大陆对台发动攻击的第一天，也就是 D Day， 而非全面评估大陆的威胁。认为现在对台军售有所局限，但专家认为这是美方在玩两面手法。就说现在美国可能在某些方面，他有求于中国。感觉到有一点投鼠忌器，对台湾的这个军售方面呢，他尽量低调，而且呢还打折扣。美国政府选在星期五下午公布军售，专家解释这是要避免挑动对岸的敏感神经。美国政府他并没有想要跟北京硬碰硬的一个情况，选择在礼拜五的这个下班的时间再来宣布。经过两天的这个稀释，气息就已经比较软化。因为美方有所顾及，对台军售规格有所保留，但就算有武器加持，国军真有充足战力自保吗？台湾的兵职训练4个月，根本不能打仗，国军被美国世界杂志批评的一文不值，就蔡英文搞出来了嘛。比起和对岸军备竞赛甚至引爆战事，恐怕两岸能维持和平才是国人心中所盼。记者林欣宪、徐国豪台北报道。根据上个星期送到立法院的国防预算书，我国向美国采购的暗制鱼叉飞弹、还有 MQ-9B 无人机、刺针飞弹等等的军售案，都因为美国支援乌克兰导致交货，其成的延宕。好，其中呢，这个海上卫士无人机系统本来预定在2025年要交机的，但是呢，现在已经推迟到了2029年。2023年的预算只有编列418万元。还要来看到的是，《中国时报》的社论在今天提到，美国政府呢3号宣布11亿600万美元的对台军售案，包括了弹药，还有侦搜雷达后续维持。这是美国的拜登政府上任之后第6度，同时也是今年第5度宣布对台军售。当然，现在呢，台海之间关系很紧张，美国展现对台湾安全的关系，这个心意固然可感，但是如果针对了军售内涵而言，现在可以看得出来，美国的军售政策显然已经改变了，因此国人不能够没有危险意识，政府更不能够报喜不报忧，以片面真实误导麻醉国人。就是在我们摄影棚当中，现在全天候使用的就是旺旺水神的抗菌液，当然我们装在这个雾化器里头就可以做喷雾清消，非常的安全，不会伤身体，一天使用好多次都不成问题，儿童孕妇也都可以使用。哪里购买呢？只要到我们这个快点购网站上头就可以买得到。